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在玛雅中怎么去制作一个女性角色走路的动画。首先，我们先给角色固定一个基础 pose， 减少后面不必要的一些工作。对于双脚，我们尽量的向内靠拢，脚尖向两侧撇开，成一个 Y 八字。膝盖的向量我们要设置为不跟随，让它等于0。手臂和头我们同样需要让它不跟随身体，全局设置为10。做完这些准备工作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来制作动画了。首先，我们制作的是24 fps 25帧长度的循环动画。为了便于观看，我先在关键 pose 的地方记录上书签。红色是初始 pose、交换 pose 以及初始 pose。白色我们用来标记其他关键 pose。现在我们制作第一个接触地面的 pose， 在第一帧选中双脚和重心控制器，设置关键帧，重心适当的下压。我们调整腿部的 pose。前脚即将踩地，后脚点地，即将离开地面。那么这里我们要特别注意，不要把脚一开始做得太直了，要给后面做扭胯和重心变化留一些余地。然后我们在第4帧设置第2个向下的关键 pose， 重心继续大幅度下压，前脚平踩地面。后脚离开地面，然后我们在第7帧设置第3个过渡 pose， 那么这个重心要比接触地面的重心还要高那么一点。前脚位于重心下方，后脚做一个收的动作。然后我们在第10帧设置第4个向上的 pose， 那么这个重心继续上移，达到最高点。我们让这只脚继续向前，后脚我们继续向后，稍微垫一点脚尖。然后我们在第13帧设置第5个踩地 pose。它和我们的第1帧的重心是一样的，前脚和后脚也只是交换了位置。那么往后的16帧、19帧、22帧都对应了前面的4帧、7帧、10帧的反 pose， 我们跟着做就可以了。然后第25帧结束，刚好是一个走路循环，我们可以把第1帧的 pose 复制过来用。现在下半身的 pose 已经摆好了，我们给双腿和重心开启前后循环，然后我们调整一下曲线。过渡不顺畅的地方，我们做一下优化调整。
接着我们来处理滑步，这里我们就用这个 Python 滑步工具来处理，还不会使用的可以看我之前发布的视频，或者点右上角观看。我们在踩地的这个关键帧获取位置，然后在即将离地的这帧获取位置，然后计算位移差。接着我们在第4帧开始修复滑步，直到第13帧结束。另外这只脚从16帧开始踩地，25帧结束。然后我们把第25帧复制到第1帧，保持 pose 连续性。好了，接着我们要调节胯部和肢体的一些摇摆。我们选中手部控制器、头部、胸部、腰部、重心刺激以及胯部控制器。我们在第1帧、第13帧、第25帧设置关键帧。那么这里我们的扭胯可以参考这张图，这里画得很夸张，但是我们做的时候幅度可以不用这么大。这里是前脚下落，所以我们的胯朝着抬脚的一侧倾斜。那么这个腰部它会朝着前脚的一侧旋转，这个角度为最大值。这个重心刺激控制器我们可以用来修正身体的整体倾斜程度。然后这个手部，我们先把甩手的最大幅度给它调整好。那么这个手，我做的是被动甩手，所以幅度不会非常大，太大了反而不自然。调好了手部，我们就可以推测出胸部会朝着向后甩手的一侧去倾斜。手指我们就不浪费时间去调了，我直接把它搞定了。最后，头部也要保持和躯体的协调，我们让它正常的平视前方就可以了。调好了第25帧。我们把 pose 复制到第1帧，保持连续性。然后我们接着把13帧调节一下，思路和第1帧差不多，只是一些相反的 pose， 前脚下落，胯部朝着抬脚的一侧倾斜，腰部朝着前脚的一侧旋转，这个角度为最大值。重心刺激控制器修正身体倾斜度。手部把甩手的最大幅度给它调整好。胸部会朝着向后甩手的一侧去倾斜。头部保持和躯体的协调，让它平视前方。最后，我们只要在第6帧和第18帧加上中间帧，基本上就可以了。我们先来调节第6帧，这里我们胯部发生一次急速转换，重力作用在踩地的这只脚，它托起了另一侧抬起的脚，所以我们要让胯部朝着抬脚的这侧倾斜，这样这个转换感觉马上就上来了。那么此时这个重心会朝着踩地的这只脚移动，与此同时它还会向前移动那么一点点。至于这个腰部，我们只需要配合这个重心把它摆正了就可以了。头部我们可以修正一下，并且它会有一点微微的向下看的肢体配合，不要太多了。做完了这些，我们再来设置第18帧就简单了，因为又和第6帧是相反的动作。这里我们胯部发生一次急速转换，重力作用在踩地的这只脚，它托起了另一侧抬起的脚，所以我们要让胯部朝着抬脚的这侧倾斜。此时这个重心会朝着踩地的这只脚移动，与此同时它还会向前移动那么一点点。至于这个腰部，同样的配合重心把它摆正了就可以。头部我们也是让它有一点微微的向下看的肢体配合。好了，做完了这些，我们需要把手再优化一下，让它跟随看起来软一点。我们选中2只手臂，选中第1到第13帧，我们统一向后挪2帧，然后我们在第5帧设置关键帧，
移动到第一针，接着再把第一针复制到最后一针，保持连贯。肩部我们也顺便处理一下，这个之后一针就差不多了。接着，我们在第4针和第16针给手肘和手腕做一些滞后处理。处理完之后，我们还可以在第7针和第19针给手指做一个抬手落下的展开动作。接着，我们框选上部控制器曲线，开启前后循环。我们再对所有控制器做一次曲线调节，让它们看起来过渡更顺滑。
好了，我们拍个屏来看下效果。那么做完了原地循环，我们就可以让它走出去看一下。这里我们把针长度设置为50针。这里我们重新获取一下位移差，来设置大圈位移。我们接着把大圈设置为直线，然后执行循环并偏移。那么这里我刚才修复滑布的时候有一个操作的小失误，本应该在第1针的位置修复，我选了第2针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把这针前移1针就能对上了。最后我们设置下镜头位置，看下走出去的效果。好了，那么基础动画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后面我会给大家分享头发动力学的绑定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关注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